上课哦。开始上课之前呢，我们先来玩个游戏啊。这个游戏叫做我叫你，那你举手。本来不想点的，我本来今天不想点的，不过看你们人这么少，就手有点痒痒的。上礼拜考试前那个礼拜，我忘记上课嘛，刚好有3个人逃过一节，因为有3个人已经有3次缺席。我本来那天想就点这3个人的，结果没有点到，让他们有补考机会。好了，看一下哦，王冠杰。曾玉慧、李丽珍、刘志成、林耕竹、王一凡、李建义、庄国梦、许浩、陈维哲、尤承汉、许方慈、肖涵宇、要听吗？要听吗？要不用，应该没差。陈玉君、周怡玲、谢宇、邱佩玲、苏玉祥、李佳怡、陈冠志、陈静、许建一、陈玉贤、蒋庆彤、许富祥、李怡杰、于礼丹、刘宇哲、陈云伟、廖国胜、杨文如、李丽、叶静怡、陈玉文、邱若竹、王南红、安燕婷、林家珍、杨玉慧、王冠杰、许廷煌、孙仲熙、黄子阳、朱伟豪、李永豪、张翔、张正伟、叶一杰、李昭德、高明雅、
肖伟良、卢宇轩、洪小军，好。有。好来，这个好，然后我们这个我刚才上节有稍微讲过了哦，现在再总结一下哦。frictionless 就是 LESS 就是没有什么东西的，就是没有粘滞力或者没有摩擦力的液体，跟有 viscous 就是有粘滞力的液体哦，它们之间呢差别在哪里？第一个frictionless 没有摩擦力的流体frictionless fluid will flow steadily， 它呢会稳定的流着steadily。Without an external force applied to it， 不需要呢加一个外加的力，它就可以很稳定的流动，可以流动Without 没有外加的力呢，它就可以稳定的流动了然后呢，我们用白努力方程式去描述它就可以了For viscous fluid， 对于有粘滞力的流体来讲呢 ，a pressure drop always accompanies 流体在流动的时候呢，它会伴随着压力降压力的降落，就是我们前面讲的这边的压力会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会伴随着压力降，随着流体的流动呢那个整个流体的压力会越来越少。The product of pressure drop 压力降跟什么？跟面积area of pipe 跟管子的面积呢相乘压力乘上面积是什么单位？压力乘上面积是什么？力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的压力降压力降是压力变化嘛，压力乘上面积就是力嘛，所以压力变化乘上面积就是什么？力的变化嘛，就是说在这边所受到的力跟这边所受到的力的变化嘛，所以呢，如果说有一个东西这边受到的力跟这边受到的力不一样，它就会怎样？移动嘛，对不对？它就移动。所以呢，我们一个管子这边是 P1， 这边是 P2，P1 乘上面积跟 P2 乘上面积，如果不一样的话，代表说这个区域的水它所受到的力不一样嘛，所以就有一个力把它往这边推。那为什么需要这个力往这边推呢？所以你看 ，the product of pressure drop and the area， 压力降跟面积相乘跟管子的面积相乘呢，好，这个所造成的这个力呢 ，require to overcome the frictional force， 因为你在流动的时候呢，会有摩擦力或是粘滞力，而粘滞就流不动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时候就需要什么？两边有压力降，就是要有一个力才能够推动。就是说，这个桌子摆在这边，对不对？我要去推动它。才能够对抗什么？对抗地面上的摩擦力，我才可以推动它嘛。所以呢，这个压力降，为什么它需要压力降？因为它有摩擦力或者有粘滞力，所以需要压力差或是有力的差才能够把它推得动。这种 frictionless 没有摩擦力的话呢，我就不需要有一个额外的力也就不需要一个额外的压力去推动它。所以呢。这个的话呢，整个的压力都是固定的。那这个呢，随着流体这样流动的话呢，前面的压力跟后面压力就会不一样。所以这两个不一样，主要是这个。好 ，for a given flow rate， 对一个固定的流率来讲的话 ，the pressure drop required to overcome the frictional loss。好，那所以呢，我们前面看，对于一个固定的流率来讲，固定流率来讲，压力呢，
这个粘滞力哦，粘滞力，我们需要去克服的这个粘滞力呢，decrease as the force power of the pipe，随着粘滞力的我们所需要的力呢，所需要克服粘滞力的那个力呢，随着半径的4次方而下降，因为呢它是跟什么半径的4次方乘什么导数嘛，所以它跟半径的4次方，随着半径的4次方下降，也就是说呢，半径越大，半径越大，我们所需要的力就越小，所以那这个讲是这样子哈。那这样子讲，这句话强调什么呢？好，所以呢，如果说你的管子，虽然你的液体是有粘滞力的，所以你的液体呢粘滞力很大，可是呢 ，if the area of flow is large， 如果呢你在流体流动的时候呢，那个管子的半径很大，if the area of the flow is large，frictional loss and the accompanying pressure drop are small， 这时候呢，你的那个粘滞力呢，跟你的压力降呢就会很小，small， 因为呢，当这个很大的时候呢 ，P1 减 P2 就会很小，在这种情况之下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把它看成and small and negate。In this case， 在这种情况下，白努力方程式 may be used with little error， 就是你这时候呢，你就直接用白努力方程式就好了，你得到的结果会跟实际的值非常接近，因为呢，毕竟这个式子用起来还是比较困难一点，如果可以的话呢，就尽量直接用白努力方程式去描述它，白努力方程式会比较简单，所以呢，有时候呢，也许你不需要算到那么的精准，如果你的管子很大的话呢，虽然你的流体是有粘滞力的，可是你还是可以用白努力方程式去算它，所以你要看情况，不是说只要有粘滞力就一定要用这一个，你可以看情况去偷懒一下，如果说你的管子的管径非常的大。